嗯，你学谁呢？你在这坐里干啥呀？嗯，哟，要睡觉啊？哎呦，还打呼噜了你？你学谁打呼噜呢？你学谁呢？你学谁打呼噜呢？你学谁睡觉呢？爸爸呀，爸爸睡觉就打呼呼啊！哎呀，学的真像啊！不睡啦？妈妈睡觉打呼吗？妈妈睡觉打啊？妈妈睡觉不打呼。哦，坐这小沙发上好不好啊？小兔子的耳朵呢？兔子的大耳朵呢？大耳朵呢？大耳朵在这儿呢，那里边有响吗？你捏，能捏响不？捏，好不好玩？那只耳朵呢？那个大耳朵呢？它另一只耳朵呢？西瓜，那个耳朵呢？你把那个耳朵拿过来。哎呀，对了，你知道要兔子有俩耳朵是吧？那也有叫叫，也有响，这也有响，两个都有响。你能捏响吗？捏，使劲捏，使劲儿，使劲儿。捏，摁它，哎，一只手摁，手指都摁。嘿，你都摁它，你全都摁，拳头摁它，别用手指肚摁，对，用拳头摁。你摁，两只手一起摁，两只手摁，你打他，你打他，他也响。你打他耳朵，哎呀，让我打呀，你打。整不响，你让我打，你整，你打这儿，西瓜打这儿，打这儿就响了。你手拿拳头打，快点的，你打他，你打这儿，整不响，不整了，我也不整。这还想那响不？学。哎呦我的妈！你咬啊，咬它也不响，白扯。两只耳朵围你脖，围脖，两个耳朵围脖，这只耳朵在这儿围脖吧。哎呀，围脖好看不？变成个可爱的女生了。还捏不捏了？哎呀，还要带围脖啊！哎呀，再围一下子，哎呦，好暖和呀哈！暖和吗？出来啦！哎呀，出来啦！哎呦，出不来了，脚丫子带进去了，拿出来！哎呀，好嘞！拜拜，跟小兔拜拜。跟小兔拜拜吧，兔沙发拜拜了。